时期数字设计和编程。即使你只是在代码的海洋中涉足你的一个脚趾头，它也构成了我们对程序世界基本理解的重要部分。如果你不断尝试应用并自己深入学习它，你就可以使自己免于依赖他人的知识和技能。这意味着他们不能欺骗你或以其他方式滥用这种权威。38天文学，卡尔·萨根，他是研究天文生物学的先驱，也是搜寻地外智慧生物项目的创始人之一。他因为撰写了多部优秀的科普图书及电视系列片《宇宙》而享誉全球。我不需要说更多吧，太令人吃惊了。在我们星球的这个淡蓝色小点之外，要经常意识到还有更多的奇迹。我保证，它会增强你对同胞的同情心，也会使你成为一个更好的人。39鉴赏苏格兰威士忌。从技术上讲，苏格兰威士忌和波本威士忌都是威士忌，所以我们要培养出一种口感，像辨别音符的细微区别一样辨别味道。这些区分决定了你的酒产自哪里。这是一个与鉴赏葡萄酒不同的有趣领域，但它绝对具有更传统的男性魅力。子时台球，这是一个与国际象棋不同的游戏，它涉及到物理学的应用，力、旋转、惯性、干涉。如果你培养了这个爱好，那么你将成为名副其实的爱因斯坦。它不会让你只局限在绿色的台面上，在你的世界，无论你在哪里，都能看到同样的力量。41梦幻体育，这个游戏会使用到组合和统计的应用程序。即使您从来不知道如何选择自己的球员，只需要了解如何使用这个系统，通过数学就能教会你如何去选择。42重新打造经典摩托车，就像恢复经典汽车一样。这个爱好需要耐心、汗水、技巧和研究，但经过精心修复的经典摩托车会令你心动的，特别是当你想到是你自己重建时。43淘金，这是一个有趣的爱好，实际上还可以获得回报。如果你够执着，就能锻炼出一眼，找到带有指示性的尖沙处。此外，你还会发现各种有趣的宝石，并在户外的新鲜空气和阳光下度过。44击剑，这不适合奶油小生。这个爱好会教你进攻和防守的动态，以及训练你的身体协调能力，以及判断对手下一步动作的能力。它具有现实生活意义，通常自备时可以派上用场。45自愿服务，研究表明，为他人做事将会将感觉良好的内啡肽释放到我们的血液中，改善您的社区，帮助别人，改变你的一个行为就改变世界一点，你可能会沉迷于做好事。46扑克胡牌，纸牌游戏是很好的社交途径，也可以提高您的风险效益评估技能，并学习阅读其他人类的非语言交流。因此可以每周一次让这些家伙一起参加一个老师的扑克之夜。如果您熟练掌握了技巧，您可以尝试在受限制的赌博场所赚取一点现金。47吉他，音乐已经涵盖了我们所有的人类情感，为什么不尝试学习乐器呢？吉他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因为你可以很便宜的买一个，很大程度的基础知识通过自学就可以，并且你可以在任何地方演奏。48高尔夫，虽然许多人可能会把高尔夫视为一种运动，但想象一下，超市在100不远的地方加豌豆投进汽水罐口。明白这点，高尔夫是获得大量新鲜空气和运动的绝佳方式。然而要获得这项运动的技能，你需要努力发展你的空间推理技能，以及了解风如何影响你的球的轨迹。在这个过程中，你将学习正确的姿势和大摆动的形状，这是调节你的身体按需精确实力的一部分。49教练与指导，就像志愿服务一样，成为少年联盟教练或给予辅导计划，这会影响您的社区。您正在为年轻人提供他们可能缺乏的情感支持和指导，这可能会改变他们的整个生活过程。对男人来说，这应该感觉很好。50冥想与瑜伽，
接受这种做法将增强您对一切的体验。这两个学科都依赖于自我及内心。瑜伽教你如何将肌肉相互联系以及身体如何运作，并且可以成为让身体健康发展的一部分。51钓鱼，这既是一项运动，也是一种出门的好理由。钓鱼包括了解你的猎物以及如何诱惑和吸引它们，这包括生态学、物理学和动物心理学的概念。更重要的是，它给你长时间简单的保持静止下来，这是许多西方人失去的技能。52旅行，达赖喇嘛说过，你应该是一个你从未去过的地方，走出你舒适的地方及行为，离开你熟悉的家庭文化，会增强你对人类行为的理解，同时也增加了你对与自己不同的人的同情的能力。这种理解和能力会使您更加平静地看待未来，更高程度地理解自爱，以及在困难情况下对其他人更深切的同情。53赛车，虽然您可能永远不会参加一级方程式赛事，但赛车是一项激动人心的爱好，可以帮助您以非常实际的方式衡量因果关系。有许多场地提供新奇的课程和教学，为这项伟大的业余爱好提供基础知识。54养鱼，养护家庭水族箱是一个很好的爱好，鱼比猫或狗更容易养。如果你没有太多时间在家里，这可能是最理想的爱好。同样，在打造水族箱的环境时，您可以完全自由地掌控它。当然，您也需要保持鱼类的基本需求，永远不要将侵略性物种引入温顺的环境或将咸水物种放入淡水中。55冲浪，就像攀岩一样，这项运动鼓励您熟练的评估您的直接接触的环境和不断变化的环境，是只有你和浪潮的游戏，这往往会使您有一个非常集中和放松的世界观，这在任何方面都不是坏事。56保龄球，保龄球实际上很有趣，如果你和一些伟大的队友一起比赛，无论是非正式的还是联盟的，一旦你需要放松或静下来的时候，可以去体验它，你会发现它是一种完美的技巧游戏，与飞镖和射箭有很多共同之处。精确的力量的应用和测量球的路径的能力决定了你的成功。57室内设计，对于男孩，不要害怕困难。弗兰克劳埃德莱特就以其一些标志性的室内设计而闻名，例如壁画式球形灯。他需要深入了解设计元素如何独立和共同运作，但是就像这份清单上的其他内容一样，这是一种可以传授的能力，需要不断训练你的审美。58搜集货币，就像收集有趣的外国邮票一样，收集外国货币或古董货币需要一种长久的热情。当你在国外的一些货币上发现令人惊叹的艺术作品时，你可能会发现自己被吸引住了，并热情地去危地马拉寻找1967年的 Cute 的纸币。59外语，学习一种新的语言，特别是在外地工作或生活中经常使用的语言，会消除你对那里的人所说的话一无所知的困惑。60木雕，制作小木雕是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满意消遣，它可以引导您创造一些美丽的艺术品，与石头雕塑非常相似。木材是一种更柔软更宽容的介质，对压力的反应也更好，因此您可能会发现这比砖石更适合雕琢。61加普，一位印第安霍皮族妇女曾告诉我，白人是令人可怜的，因为他们没有故事，他们不知道他们真正来自哪里。对于许多人来说，历史是一个遥远的故事，一个不涉及自身的故事。发现你的根源，你可能会感到惊奇。62雪茄爱好者，这可能是一种很好的社交方式，就像葡萄酒和威士忌品尝一样，它涉及味觉对烟草的差地生产以及点燃的过程，甚至包装材料的差异都会变得敏感。63品葡萄酒，所有食物都从土壤空气和生长的水中获取大部分特征，葡萄酒也不例外。来自一个地区的葡萄将生产出与其他地区种植的相同葡萄具有明显不同特征的葡萄酒。
了解葡萄酒如何种植、制作、陈化和搭配食物。它不只是拓宽了您的味觉，还将拓宽您对我们如何通过感官体验我们的世界的理解。64看电影，这是专业电影评论家的爱好样板，它还会促使你探索你原本不会选择的流派和类别，观看学习，了解地点、人物、喜剧效果和讲故事，这将会提升您的幸福感及理解力。65元一，马塞尔·普鲁斯特曾经说过，让我们感激那些让我们快乐的人，因为他们是我们灵魂中迷人的园丁。园艺实际上可以改善你的身心健康，吸入土壤中的有益细菌，实际上还可以提升你的愉悦情绪。而且在轻松的过程中，你正在培育一种生物，看着它成长，这是整个清单上最满意和最简单的爱好之一。66时装设计，当您了解风格元素如何共同创造最新趋势时，您即使从旧货店里也能慢慢打造出新的时尚。对时尚的深刻理解可以用最少的投入让你变得更好。此外，当您了解了西装和其他风格的所有内容时，您将成为不知名的汤姆福特。坐吧，男士。67付钱，您可以花大约10美元购买自己的装备，然后前往最近的温暖沙地，最好是在墨西哥湾等清澈的海水中，这是直接体验世界的一部分。尽管我们在电影和电视上看到了大量清澈的海水，但实际上真正在海龟在旁边游泳是一种改变生活的体验，有太多内容可看看，在你经历这些之前是无法真正理解的，所以走出去开始体验吧。68跳舞，女性经常会根据这种活动来确定您是否值得带回家。相反，这是挑战你走进舞池并与他一起移动的信心。如果您对自己的能力缺乏信心，请报名参加一些舞蹈课程，它不会让你尴尬的，你可能会有很多乐趣。69拳击，拳击艺术教你如何通过空间来移动身体，以及如何通过动量来测量能量的转移。你会受到教练的殴打，但是当你学会躲过并反击时，你会美滋滋的。70制造手表，这项技能最终关注运动中复杂系统的精确性和相互关联性。这个爱好会改变你评估世界的方式，但它也会扩大你对世界运作方式的理解。71木工，与泥瓦工非常相似，木工也依赖于高超的技能，可以在介质中看到压力或衔接的潜在模式，因为木材具有更大的可塑性，并且比石块更容易获得，所以您可能更喜欢这种特殊的爱好，同时你还会获得深入了解事物本质的宝贵技能。72网络营销，就像在现实世界中买卖一样，网络营销涉及对推动购买决策的欲望的深刻理解，这个爱好可以帮助你磨练自己在主要职业生涯中的能力，甚至可以改变你的职业生涯。73金属加工，这可能是我见过的喷枪最有趣的应用之一，金属加工可以是一种有趣的艺术技巧。此外，如果您熟练掌握把控媒介的机制和物理力量，您可以利用自己的技能完成汽车和其他金属类项目的工作。74露营，据说在荒野中度过一周会帮助你完全重置你的昼夜节律。进入户外活动可以帮助抑郁症人士，这也被临床证明过，只需穿过松树林即可。露营为您提供健康的运动，有机会在电话和电脑随时能访问的世界断开连接，让您专注于更重要的事情，例如您的心态或真正幸福的本质。75模型制作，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爱好，可以帮助你解决焦点问题。细节，当你建造一个模型，比如赛车或飞机时，你不仅需要以正确的方式将零件放在一起，而且你必须密切关注着色和顺序的准确性，这绝对值得研究。最后一条，欣赏女人，女人永远是男人最关注的对象，发现女人不同的美是每个男人都应该学会的技能，这会提升你与异性交流的热情，并能打开理解另外一个精彩世界的大门。
一定要记住，每个女人都很美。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